哦，吃了唐僧肉，年年又一寿。你多冒昧呀、啊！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我一巴掌、啊。我自己来。年不年年，又不一寿，吃我，吃我，轮到你，别怕，差不多了，道歉，打人不打脸，师傅。哇，师傅，你看这条河又长又宽，要不我背你过去？我自己来。师傅，我去给你摘果子。师傅，你准备啊？我自己来。我堂堂齐天大圣，简直落到只会喊六六六的配角。我有一身神通，却无处施展。不如离职回我的花果山当我的山大王。师傅，你曾教导我，男儿之志一如长江，东奔大海，不可苟且虚度日。感谢这段时间你对我的关照，由于个人职业规划，经过我的慎重考虑。讲人话。好，那我就讲得通俗一些，老子不干了，这一路你功德圆满，我战绩为零。误会啊，你过来。我不过来。你个老和尚好事歹事全让你给做了，你就想着自己成佛，压根就没想过我。小点声。我不。观音姐姐快来看啊，这就是你长的取经。住嘴。哇，你来真的啊？好，那就玩玩。嘿，进去。嘿，啊，大胆你徒，刀翻天罡，来进去。再试试，还是你的手快，还是我的腿快？哎，嗯，哎，嗯，哎。怎么一脚就不行了？悟空，你别吓我呀！师父，王批准。在下面不要说我坏话呀，为师批准离职。嘿嘿，待他走远，我便回我的花果山。惨，这和尚要干嘛？终于摆脱这个拖油瓶了。悟空，安心去吧，保佑我一路顺利，求得真经啊。小红书。